血不相容，带走。下一个，美林，如果你知道了真相，你一定不会原谅我。 少君，即使帮不上忙，我也希望你能开心些。血奴之术也无法解墨脉之毒。此前梅林姑娘毒发晕倒，用血奴给她换血，也只能延续她3个月的寿命。唯有血龙须，才能根除墨脉之毒。血龙须，对。 我还可以再找雪龙须，我一定可以救美林。他只有3月寿命，3月过后，就算雪龙须也无力回天。属下告退。 血，也只能延续他3个月的寿命。还好吗，阿姨？撑着点儿。 是我不好，没能护住雪龙须。如果我的血可以救你，我就不会伤害其他人。